锁定台视午间新闻，英国北威尔斯一处海滩，有一家人发现了一根巨大的浮木，上头爬满密密麻麻的触手，而且每一条还连接着一个白色贝壳。上网搜寻发现，原来这种生物名叫鹅颈藤壶，是深受饕客喜爱的珍贵食材，号称来自地狱的海鲜，初步估计价值将近200万台币。英国一名男子跟家人漫步在沙滩上，突然发现一大块浮木，上面几千只触手不停扭动，顶端还附着着贝壳，完全就像是恐怖的外星生物。他立刻叫儿子拿出手机拍下来上网搜寻，没想到一查才知道，这种生物名叫鹅颈壶藤。 They usually attach next to patches of other gooseneck barnacles. They often compete with mussels for space. Most are found in intertidal zones. 鹅颈壶藤跟虾子、螃蟹一样，属于甲壳类生物，在葡萄牙跟西班牙被称为龟足，味道鲜美，深受饕客喜爱。顶级的鹅颈壶藤曾经卖到一斤40000台币的天价，号称是来自地狱的海鲜。These barnacles have commercial value in some areas of the world. They are considered a delicacy in countries like Portugal and Spain. 鹅颈壶藤主要生活在海流变幻莫测的礁石缝隙里面，所以在海边采集鹅颈壶藤，可以说是用生命换来的人间美味。Aparte de que está considerado una exquisitez, creo que está muy relacionado con la peligrosidad que entraña su captura.Se dan en los sitios rocosos, de aguas frías y donde rompe el mar con fuerza.采摘鹅颈壶藤是一种高危险的职业，每年都有人一去不复返，但因为高报酬的诱惑，还是很多人愿意铤而走险。许多高档料理都需要经过复杂的烹调，但鹅颈壶藤不需要过多的修饰就能够吃到鲜美的海味，跟它的长相有很大的落差。陈玉丽编译。